喜欢的类型，但你只能看着他的背影，隔着很远半径围绕像卫星，当他突然转身你却没法对应。就这样过了好长一段时间，总是又想起在快要忘记之前，快要放弃之前又碰上他失恋。但当他失恋他又需要段时间跟着他相步，从一月到十二，你们身边各自有人来去，从生日派对一路到出国玩乐，胸口的纠结还在继续，说他不知道那道也不一定，说注定纠缠那道也太迷信，偶尔问候的短信或许没别的意思，心里的止水又被偷了颗大石。时常在夜晚你听些歌，听励志的想象已经切割，听悲伤的日记你编写着，有时无法负荷哭完先歇了，暴露他往事近况和往事，却脱节到像从没认识般讽刺。你们是渐行渐远两条线，你总回想那何时曾是交叉点，充满交集的生活圈，或许上次遇到就在昨天，也或者某个瞬间你们擦肩，如电影般主角交错时一切速度会放慢。你的惋惜只是幻想在煽动，这部电影从来没有人看懂，你的激动处只有自己在颤抖。Yeah, 有时候姑且对爱情，有时候将就，抽离后回神又是个深秋，有时这真的无关公不公平，有时这一切不是忠不忠心，这就是个小秘密。